有故事的声音 Show Podcast。 以色列人在旷野的时候，神每日都赐予他们玛拿。今日神为他的儿女预备了一份属天的灵粮，圣经。请你好像以色列人一样，带着承接灵粮的器皿，领取新鲜的旷野玛拿。听众朋友，欢迎你收听《旷野玛拿》，我是周清风。今日我们一起领受一个信息，暂身出发，而我们都能够有活泼的心智，接受一切神所容许的变化和暂身的开始。请听腓立比书三章十三节至到四章一节。弟兄们，我不是以为自己已经得着了，我只有一件事，就是忘记背后，努力面前的，向着标杆直跑，要得神在基督耶稣里从上面照我来得的奖赏。所以我们中间凡是完全人，总要存这样的心。若在什么事上存别样的心，神也必以此指示你们。然而我们到了什么地步，就当照着什么地步行。弟兄们，你们要一同效法我，也当留意看那些照我们榜样行的人，因为有许多人行事是基督十字架的仇敌。我屡次告诉你们，现在又流泪地告诉你们，他们的结局就是沉沦，他们的神就是自己的肚腹，他们以自己的羞辱为荣耀，专以地上的事为念。我们却是天上的国民，并且等候救主，就是主耶稣基督从天上降临。他要按着那能叫万有归服自己的大能，将我们这卑贱的身体改变形状，和他自己荣耀的身体相似。我所亲爱、所想念的弟兄们，你们就是我的喜乐、我的冠冕。我亲爱的弟兄，你们应当靠主站立得稳。我们继续思想暂身出发这个主题。每逢每年的元旦，大家都会彼此祝贺新年快乐。为什么新年要快乐呢？因为神赐下新年的曙光，将我们带入新的一年。这个是主给我们又一次的机会，我们的心充满了喜悦和感恩。从这一集开始，旷野玛拿节目会用巧门夫人的新方莫甘泉作为灵修的内容。1960年4月17日，巧门夫人已经90岁了。就在那一年的复活节，她熄了地上的劳苦，被主接了回天家。安息之前3日，她默默地将所有的档案日记交给专人处理。这些档案经由她的同工整理出版，
就是新荒漠甘泉。卡门夫人和她丈夫的心志就是逐家报道，尤其是他们盼望推动对中国的逐家报道运动。虽然未能够完成他们的心愿，但是神使用他的属灵材料，他的属灵灵修著作，成为了中国千千万万人的祝福。卡门夫人所收集的灵修短文，俾我哋可以睇到19世纪到20世纪初欧美教会讲坛嘅信息同埋信徒灵修里面嘅精华。我觉得当我回顾以前嘅经历，重温呢啲宝贵嘅资讯，对于我哋嚟讲系激励，亦都系提醒，等我哋可以效法嗰啲凭信心同埋忍耐承受应许嘅先言。思想他们，效法他们的信心。面对不可知的将来，我们要有怎样的重新出发呢？钟马田牧师曾经讲过，新年的秘密就是我们对他毫无所知。会有什么样的机会？会遇到什么样的需要？我们完全不知道。我们能够找住的只有神不变的应许。每个人都像一本书，新的开始意味着翻页。翻开新的一页，我们要在新的一页上面写些什么东西呢？英国诗人伊蒂斯皮尔斯讲过，我们将翻开的这本书，他的每一页都是空白的，我们要在上面写自己的故事，这本书叫做机会。第一章就是新年的第一天。我们不知道自己的人生故事有几长，我们只是知道要令到它的内容比以前更加好。神已经定了我们每一个人的年限，住的地方，我们的生活、动作、存留都在乎祂。神有怜悯，有恩典。诗篇65篇11节，诗人说，你以恩典为年岁的冠冕，你的路径都滴下脂油。滴下脂油表示了丰盛。主不单止要我们得生命，而且要得得更丰盛。我们今日成为了怎样的人，都是蒙他的恩才能够成就的。大卫说，你所定的日子，我尚未到一日，你都写在你的册上了。所以我们要存着感恩的心，来到领受神所赐的每一日。来到新的开始，我们要认真思想，是不是还要做回好像以前一样重复过去这样呢？定是要有所改变呢？有一间公司有一次做人事的调整，一个很资深的员工向他的上司抱怨自己从来没有被升职。他说，我比你升那些人多了10几年的资历，点解轮到我升啊？主管点样回答呢？主管咁讲，唔系啊，你得1年资历咋，因为你到而家仲系犯紧你第一年会犯嗰啲错误啊。爱因斯坦讲过，疯子是怎么一回事？就是反复做一样的事情，却期待有不同的结果。苏格拉底都有句名言，一个人在移动世界以前，必须先移动自己。如果你能够被改变，你就能够改变世界。但是骄傲和懒散令到我们习惯了安逸，以至于我们的生命停滞不前。要知道，停止成长就是腐朽的开始。神的心意是要我们超越自己，在管家的职份上面
有更多的智慧，更有见识，更有他的性情，更加似基督。他已经预定了我们效法他儿子的模样，使到他的儿子在很多的弟兄当中做长子。主耶稣不单止是我们的标杆，更加是我们的喜乐和盼望。所以要期待在主的恩典里面持续地成长，要仰望主，恩上加恩，力上加力，使到我们不断地经历到祂那种超然的能力。路加福音二章五十二节提到，耶稣的智慧和身量，并神和人喜爱祂的心，都一起增长。这里所讲的身量，或者可以叫做年纪。每过一年，你是不是渴望能够好像主一样，令到神和人喜欢你的心随着年纪一起增长呢？不要只是觉得好就停在这里，因为还可以更加好。当你感觉到更加好的时候，都不能够停止，因为还未做到最好。保罗以认识主耶稣基督作为至宝，他希望可以更加多地认识基督，知道他复活的大能。主会藉着他的灵更新变化我们的心意，使到我们因为生命性情的改变，带来外在习惯的改变。讲到习惯，清朝有一个文人叫做刘墉，他的书房地面有一个凼，每次读书遇到不明白的地方，他就会起身在个书房那里行来行去。每当他踩到这个凼，刚刚开始的时候会觉得不舒服，但是久而久之就习惯了。有一日，他的爸爸发现他书房这个凼，就跟他说，一室之不治，何以国家天下为，就叫工人将这个凼填平了。第二日，刘墉又在书房那里踱步沉思，当他踩到原先个凼的地方，突然之间觉得脚下面的地面好像比平时高了一点，吓了一跳，低头一看，原来个凼填平了。他就感叹习惯对人的影响，他说久而后安，就将他的经历和观察写成了一篇文章，叫做《习惯说》，里面最后讲到君子之学贵慎始，因为人是会跟着习惯走，养成好的习惯是非常重要的。我们很难改变自己的习惯，唯有圣灵在我们里面动工，才能够使到我们按着神的心意去改变自己。希伯来书十三章二十到二十一节，作者说，但愿赐平安的神，就是那凭永约之血使群羊的大牧人我主耶稣从死里复活的神，在各样善事上成全你们，叫你们进行他的旨意，又借着耶稣基督在你们心里行他所喜悦的事，愿荣耀归给他，直到永永远远。阿门。神要藉着耶稣基督在我们的心里面行他所喜悦的事，我们要谦卑，更加多地与圣灵同工。神并不乐意见到我们被以前的种种捆绑住，他赐给我们是崭新的开始。哥林多后书五章十七节，保罗说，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旧事已过，都变成新的了。我们是神在基督里面的新创造。
以弗所书四章二十到二十四节，保罗话：你们学了基督，却不是这样。如果你们听过他的道，领了他的教，学了他的真理，就要脱去你们从前行为上的旧人。这旧人是因私欲的迷惑渐渐变坏的，又要将你们的心智改换一新，并且穿上新人。这新人是照着神的形象造的，有真理的仁义和圣洁。我们的生命每一个时刻都是属于神的，不要做糊涂人，要明白主的旨意究竟是怎样。愚昧人会一直看回转头，但是聪明人就懂得专注向前看，因为盼望是我们向前的动力，我们面对未知未来的勇气。我们希望可以平安地奔走前面未知的路程，可以屈膝向神来祈求。诗篇143篇八节，诗人说：求你使我知道当行的路，因我的心仰望你。虽然环境不断地在改变，但是神的恩言并没有改变。罗马书八章二十八节，保罗说：我们晓得万事都互相效力，叫爱神的人得益处，就是按他旨意被召的人。神可以将万事配合在一起，令到他们互相效力，叫我们最终能够得到造就。他能够照住运行在我们心里面的大力，充充足足地成就一切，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。主耶稣到今日依然是我们的好牧人，会为我们引路，我们只需要心存谦卑，时刻仰望他。沃登博士曾经讲过：我们的主曾到过每个他要我们去的地方，因为他熟悉我们要行的每一条路，所以我们可以放心。主耶稣在加利利海面行走，彼得见到亦都想走到去他那边，他提出要求，耶稣说：你来吧。弟兄姊妹，你敢不敢和主一起行在海面上面？定是你依然会犹豫？我们没有需要探究我们未来的路究竟是怎样，只需要确实知道主会和我们同行。主爱我们，祂乐意将生命的道路指示我们，祂是我们的牧者，我们一定不会缺乏。祂能够叫各样的福气好似雨一样咁落落嚟，好似甘霖从天而降。我哋可以满心期待，喺指望当中喜乐。主唔会抌低我哋，佢唔会放弃我哋。佢话：我就常与你们同在，直到世界的末了。常就是每时每刻的意思，在每一个人生的困难里面，主会一直站在你的身边，加力量给你，祂会按着祂的慈爱和怜悯帮你去渡过这一切。你只需要听主的吩咐，享受祂所赐给你的喜乐和平安。就等我们有更加多的信靠，有更加多的交托，不要为到未来而到忧虑，而是要觉得自己是深深地受到祝福的。伦敦圣经学院的院长张伯斯说过：每到新的一年，我们将无法改变的过去交在神的手中，与他一同踏进不可抗拒必定来到的未来。因为有主的帮助，好多在过去里面你本来打算要放弃的事，主会赐你毅力，
在祂的恩手扶持之下，你可以重新开始，最后完成祂们。神乐意向我们施恩，祂赐下新的曙光，祂拖着我们的手一直向前走，祂给机会我们做得胜者。所以我们要把握机会，照着神在我们里面所运行的大能，尽心竭力将最好的呈现给祂。时间里面隐藏着神要我们把握的时机。英国历史学家卡莱尔讲过一句很有趣的说话，他说，没有看见永恒的人，就没有办法找住时机。就等我们爱惜我们的光阴，把握机会来到侍奉主。很多机会只是在今生那里会有，时间的终结就是永恒，生命的终点就是迎见赐生命的神。我们的生命并不长，而时光的飞逝是不知不觉的。求主指教我们怎样去数算自己非常之有限的日子，好叫我们得着智慧的心。就等我们全然这样向主委身，将这个新的开始好像礼物一样呈现给祂。我们一起祈祷啊。主啊，一年就好像365个信封一样，我们存着感恩的心，每日打开一个新的信封，每一日的信封里面都有你给我们的指示，有你对我们的要求。已经拆开了的，我们恭敬地放在一边，明日的信封放在台面，等待明日的到来。主啊，一切都是你的恩赐，在这个新的开始，我们有新的希望，但是你对我们也都有新的要求。你必定要成就你拯救我们、存留我们在这个地上的心意，帮助我们全心顺服，接受你在这个新的开始里面将要给我们的训练，尤其是是针对那些除去我们不敬虔的心和世俗的情欲上面的教导。主啊，就等我们不要选择活在过去，而是仰望从你而来新的力量、新的希望，怀着喜乐迎向未来，凭着信心，等你将我们带入去你要带我们进入的丰盛，等我们更加多的认识你、经历你。我们要将一切的荣耀归给你，祷告祈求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有故事的声音 Show Podcast。